曾先生你好，这是你定做的那个光剑的 IC 哈，那这个就照你的规格讲来做。那现在我现在只是接我这一颗比较特别，因为我要测试功能对不对，所以我把 LED 的线也接出来6条。那我现在没有接驱动电路，我直接就是用 IC 去推，那它推1颗2颗是没问题的。我就是用6颗来代表那个 LED 的6段啊。那按键这两个是就是这两个红色的是一个是攻击，一个是挥动的。那这个就是开关，可是我也是用这个按键来代替。所以说你开的时候压住就等于是开，放开把按键放开就等于是关掉啊。那现在我打开，那这样打开，这个是挥动，那攻击不会闪啊。就跟你做的一样，跟你讲的这种一样，那你要求的就是这样子嘛。那现在我关机，我现在放开就关机了嘛。这边按就没有作用，所以说这个也改掉了。它只有在按的时候，这个才是可以用。关掉，没有作用啊，就大概是这样子。那另外2颗就是只有帮你把线接出来。那你这个按键不要的话，你把它剪掉就好，你就自己拉线去接你的开关。OK， 好，就这样。